来，今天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兰博基尼的一个遥控船啊，速度不比兰博基尼差啊。看一下，双那个12000的这个锂电池，超音速的一个电机，这条，我操，这声音真老虎。我们马上这个下水啊，去这个湖里边给大家试一试啊，时速可达120啊，再改装一下能时速达到180啊，不过这已经够快了啊。来，马上下水啊！